贝拉，别回去，有危险。凯伦，你现在是我最恨的人。我恨老大，恨异域女王，恨所有分解者，恨 TUP。但是我最恨的人是你。 你和那个叫艾琳的女人，我恨你们的虚伪，恨你们的自私，永远永远不会原谅你们。我准备向白昼女王投降。啊！我也要跟你一样，成为白海突击者。只有这样，我才能获得力量，打败你们。你不能！为什么不能？ 我已经没有什么害怕失去的了。白羊是我唯一的亲人，现在他离开了，我已经一无所有。等着我回来杀你吧。完了，一切都完了。我要离开这个鬼地方，再也不回来了。 妈的白昼女王！去他妈的 TUP！ 去他妈的分解者！老子要去一个没有人的地方，慢慢等死，也比在赫姆拉塔城担惊受怕。怎么回事？ 我明明走了很久啊，怎么又回到这里了？我绝对没有迷路，绝对没有。难道说……你们觉得他们还有多久才会发现？应该很快就会发现吧。 这座城市周围的空间已经被我分解重组，整座城市都被彻底隔离。如果不恢复我的能力，把空间改回原来的样子，任何人都没有办法离开。还没看见凯伦他们吗？不过我们好像有别的麻烦了。 什么麻烦？我好像在路的另一端看见了赫姆拉塔城。什么？你们说什么？这座城市被隔离了？城市周围的一圈空间被向内折叠。出城后，不管往哪个方向走，大概10几公里后，就会返回到原来的位置。 是牧师干的，这种事情他最拿手。现在怎么办？我们仍然可以看到太阳，说明城市上空并没有空间隔离带，所以我们可以呼叫 TUP 的直升机。喂，装傻也该有个限度。牧师费了这么大力气把城市周围隔离起来，会在我们的头顶上留下一个巨大的破绽吗？ 那里10有8九早就不是原来的那片天空了。是否可以请女王陛下飞上去看看？哼，如果你真的了解这个被分解重组后的新世界，就不会这样说了。对上面的一切，我一点都不感兴趣。那么只能等我们找到控制牧师的手段了。
没有 TUP 的科学家支持，你们在这里什么也做不到。我会用我的病毒逼牧师解开空间封锁的。即使让他感染了病毒，他仍然可以在能力恢复后立刻逃走。感染了我的病毒，他逃到哪里都会死。也许他会去找崛起者哈登。你是说他会去见崛起者哈登，把病毒传染给他？牧师要是敢那样做，我就要永远折磨他，让他在无穷无尽的痛苦中度过一生。我是说，崛起者哈登或许有能力帮助他消除病毒。不可能，即使是哈登也无法分解我的病毒。但你的话提醒了我，我不能冒险让哈登在我不知道的地方感染病毒。空间封锁就封锁吧，等哪天我掌握了空间的本质，再解除封锁也不迟。女王最后说的话是什么意思？想要分解一样东西，就要彻底去了解它的本质。女王拥有生物学和理论物理学双博士学位，说不定哪一天就可以掌握空间的本质，拥有空间分解能力。这些我都知道，可这就意味着需要很长时间。难道我们都要待在这里，什么都不做，一直等下去？是啊，理解空间的本质说起来容易，但实际上掌握空间分解力的人，却是一个没有任何博士学位的牧师，真是有点可笑。可是我们真的没有办法等下去。这座城市很多地方的照明设施还没有恢复。女王每晚都会放出她的人造太阳宠物，每晚都要吸收城内居民的生命作为养料。这座城市正在变成地狱。凯伦，艾琳，我回来了。你的任务？除了小个子，其他反抗组织成员都被白海突击者杀了。小个子不知道逃到哪儿去了。真可惜。啊！佩尔也死了。那贝拉呢？我决定了，答应你的请求。谢谢。而且，我决定给你更多。更多？把你变成一个白骸突击者有点可惜。但是我需要力量。我要给你更多的力量。我要把你变成一个分解者，而且我还会帮你和妹妹永远在一起。真的吗？你可以复活佩尔？复活是不可能的，但是某种意义上，它确实可以重生，只要你答应我一个条件。贝拉想要成为一个白海突击者？是的，他还说要回来找我们拼命。唉，你们一开始就不应该救他们。我们从一开始就不应该执行那个计划。问题是现在小个子逃走了，女王也不会恢复你们的身体了。佩尔的死跟小个子也有关系，马上去杀了他。不需要你动手，小个子的性命由我来取。贝拉，你，他。成了分解者。女王真的拥有制造分解者的能力。艾琳，我感到女王在召唤我们。走吧。抱歉，女王只召唤了我们2个。我想你们已经见过成为分解者后的贝拉了。我把她妹妹的灵魂注入到了她的身体里。
小个子的事情就交给他们了，你们的任务就算完成了。之前我答应过你们的事情，当然也会为你们办到。真的吗？哈哈哈，首先是凯伦，分解。我回到自己的身体里了。艾琳呢？我还在这里，只是控制不了身体了。接下来是艾琳，我已经制作好了她的身体。哈哈哈哈哈！现在只要你们为我做一件事，我就可以让艾琳拥有自己的身体。